尝试把后面广义角上完。哎，来，亲爱的，我们上次上完三角恒等式啊，然后呢，请大家来看一下我们的下一个单元啊，页码又回到1了，就你前面翻到44以后的下一页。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啊，来，这个单元呢介绍广义角跟什么极坐标啊。好，那这个，我们从国中三角形的很多性质啊，包括前等相似、勾股定理、边角不等关系，一直进到三角函数。三角函数其实基本上的话，还是继续讨论三角形边长跟角度的关系，但是呢，透过很多它的公式跟工具，我们处理三角形边长跟角度就更细致了。OK， 那但是呢，我们一直到上次上课的时候，我们还是把范围局限在什么呢？锐角的三角函数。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们说讨论三角函数，我们设定是直角三角形，然后呢，讨论的不是这个角西塔，就是这个角90度减西塔，就是这两个互余相加呢90度都比90度来的小，所以等于说我们到前面讨论三角函数，这角度呢都只能介于0到90度之间，目前为止还不能超出这个范围啊。那么我们就接着来看一下了。如果只是这样的话，这个三角函数使用的范围其实比较窄。为什么？因为我举个例子，比方说，当有一个角是钝角的时候，那么言下之意的话，就是三角函数不能直接用，因为它不是直角三角形。那对边、斜边、邻边那个都没有，那三角函数连定义的东西都没有。所以像这种钝角三角形，严格来讲，一开头角度超过90度了，你连三角函数连用都不能用。所以一般来说，如果碰到钝角的话，我们一般都是退而求其次。来，你懂我意思吗？我们画辅助线，哦，等于说你这个角不会，那我算这个，我算这个可以吧？那你利用这个角度算完，再去回头来算这个角或这些边，一般都是这样做哦。那当然画辅助线，你不见得要画这里，你也可以画这里。哦，反正严格来讲，就是万一是钝角三角形，你就得切成直角三角形，所以钝角是不能直接用的。好，那除了这个以外呢，这个其实还有方法弥补啊。可是有些角度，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连这个方法都不行了。有些角度呢，基本上的话，你听我讲一下啊。你有没有看过雷达？雷达就一直转去扫描啊。你有没有看过那个电动机？它一直转，可能1秒转个8000圈啊，8000转，等于1秒就转了8000圈就对了，一圈转8000圈。像这种呢一直在转动的这种问题啊，那基本上它转的角度呢，是连钝角都没有办法形容的。因为转一圈多少？转一圈360，那转2圈呢？转2720。哦，那720你怎么看？我转了1圈半，我转了多少？我转了540。那540怎么做？那连图都没得画。所以等于说钝角甚至超过180以上的角，那其实这个三角函数呢，不是很难用，就是根本没得用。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听我讲一下，在这种使用上的需求的要求之下，因为我需要用嘛 ，OK， 我需要，但是你没有办法解释啊，所以呢，注意一下啊，我们就要去推广三角函数的使用范围。那这个时候三角函数就把它重新定义一遍，叫广义三角函数。来，我再说一遍啊，把原来的三角函数重新做一次定义。所谓重新做一次定义的话，就是原本什么叫做 sin 啊？斜边分之对边啊，对不对？什么叫 cos 斜边分之邻边呢？但是当你的角度连直角三角形都没有，连斜边都没有的，那哪里来的斜边分之对边？是不是要重新定义？重新定义的好处就是它可以扩张它的使用范围，不仅原来的东西还是可以用，你不用担心，但是老师重新定义是不是这个就没有用了？不是啊，就等于好，比方说你以前那个什么电脑那个升级版啊，比方说呢 Windows 95呢，用这个加一些功能变成 Windows 98。
你 Windows 95里面的程式还是可以用，类似像这样升级版就对了。那升级版以后呢，就原来的功能还可以用，还增加新功能，就可以扩张它使用的范围。那我们今天要教的就是这一块，叫做广义三角函数，好不好？啊，先跟你讲一下它的背景啊。其实你会发觉，你从国中啦学了一些三角形性质，到了前面教了三角函数的锐角三角函数的定义，然后再慢慢推广，它其实不断的一步一步的去增加它的使用范围。来，我们现在回到主题来，那广义三角函数我们哪些要学的？那么这边一开始呢，没有那么快就告诉你说什么叫广义三角函数定义啊。一开始先介绍一些新名称，这新名称得先弄清楚啊，弄清楚以后我们再往下看。第一个叫做标准位置角，来，这个你听我讲一下，几秒钟就好了。这个角度30度，这个角度可能也是30度，这两个角的大小一不一样？一样。那如果说这叫角1，这叫角2，角1有没有等于角2？有。以前的角度其实基本上不会特别考虑说它画在哪里，位置在哪里。好，那现在如果说我们做一个小小的规定，就有点像竖线上 x 轴，原点在这里，箭头方向在这里，左边是负的，不管它。如果今天有一个角，它的有一个边是以正向 x 轴的方向当做它的一个边的话，那么我们就把这个角呢叫做所谓的标准位置角。来，我举个例子，比方说，这个逆时针转60度，这个角度如果转60度的话，这以后我们就讲60度。以这个为标准，往这边转30度，往这边转30度以后，我们叫负30度，后面会聊啊。但是不管怎么样，如果你的角有一个边是在正向 x 轴的话，那这个时候所形成的角，像这种角或这种角，我们都叫做标准位置角。那标准位置角的话，再说一遍，就是有一个边是正向 x 轴，那另外一个边在哪里不管它，那这样的我们就称为标准位置角。听一下就可以了，这个不常考，也没什么特别的用处，课本上讲的而已。好，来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啊，那这个标准位置角这个逆时针呢转的话叫做正角，这个转出来是叫正角。如果顺时针转的话就叫做负角。这有点像你知道吗？就是我们以前国一不是学竖线吗？我们规定往右是正，往左是负，这规定出来的。这个规定不能改，所以大家都是逆时针正角，顺时针就负角，好不好？这第一个，正角负角可以用方向来做区别。所以有些同学说角度最小是0，对，在国中都对，到今天之前也都对。可是从今天有新的规定以后，顺时针转的角叫负角，角度还有负的。但是你听我讲，它的负的倒不是说大小是负的，大小都是正的，只是描述它的方向，你懂我意思吗？好，出现的方向。好，这个知道就可以了啊，这要背哦，但是这个不难了。来，我们看一下啊，那这个角度呢，你听我讲一下啊，它可以不断的转动。你转到这里，从这里开始转到这里，这150度，150度，从这里开始你转到这里，这个角240度，你懂意思吗？反正它就一直加就对了啊，甚至你绕过来360还可以往下加哦。所以这样的话，各位同学就没有限定在0到180之间，好，等于说这个角度可以突破180的这个限制。所以呢，它不是以前我们传说中的那种角，意思把它推广了，叫做广义角。所以像这种呢角度呢，又通称叫广义角。广义角就是原点为顶点，正向 x 为开始的那个边，然后你看你是顺时针转还是逆时针转，转到什么位置停下来，转的角度几度就叫做几度啊。好，那这种标准位置角的话，基本上呢有这些相关的名称。好，你这个大家听一下就好了，因为这个东西严格来讲也是名称规定的啊，不是最主要的核心。来，我们下面再来看一下这个叫同界角。来，这边的话名称花点时间认一下啊。这同界角非常简单，来你看我原点在这里，正向 x 轴，从这里开始啊，我转了60度。好，我的角度叫60度，对不对？60度。好，
那你听我讲一下啊，如果今天呢，你看，开始这样，哎，0度啊，60度，怎么？那我继续转呢，再转一圈，哇，再多一圈，从60度再多一圈，加360多少？420。所以你看一下啊，如果你是这样的，得到这里来，比原来的60度整多一圈，420度。那这时候你发觉怎么样？那60度的那个角跟420度的那个角，起始边都是这个，最后停的位置就是中边，就是最终的边啊，这叫中边，都一样，看，起始边也一样，中边也一样。那讲到后面，如果你是外行的，你刚进来，哎，有2个角，啊，头也一样，我也一样，你会觉得它不一样吗？你发觉就是中间过程不一样而已嘛，以结果来讲都一样嘛。那结果一样，就是效果一样。所以呢，我们把这种叫做同界角，有相同边界的角。同界角其实呢，基本上的话，跟我们刚刚讲的观念一样，那看起来效果、看起来结果都一样，效果也一样。所以同界角算出来答案是相同的。那既然是这样的话，你听我讲一下啊。如果说你60度跟420，那长相跟效果都一样。说穿了，420就有点没有用了，懂不懂？哦，那个时候以后，如果你碰到那种角度很大的同界角，你就可以把它变成好用的。比方说考试考个 sin 的420，那当然你一看就傻眼了，这当然没学过啊 ，sin 420。但是我们刚不讲吗？420的效果跟60度是不是一样？对不对？那这样的话，你就把它变成 sin 的60度嘛。那 sin 的60度你行不行？你可以啊，对不对？是不是回到你之前学的一些基本简单的性质？所以这个时候的话，你就可以算出答案来了。所以同界角你听我讲一下啊，基本上的话知道就可以了。那我们在使用的时候，都会把同界角让它变小，小到什么呢？小到你能够处理的范围，好不好？这个后面再慢慢聊啊。好，好，所以各位同学，同界角就是边界相同的角，起边跟中边都一样的角。那下面有一个重点，你一定要画下。那连接观念的第一个，他说，如果我跟你是同界角，那我跟你相差的度数一定是360度的倍数，这个在考试很重要啊，你一定要画起来。因为我就是比你多1圈、多2圈、多3圈，或者少1圈、少2圈、少3圈，就这样而已。每多1圈就多360，少1圈就少360。所以它们两个角度相差一定是360度的倍数啊。好，那下面还有一个名称叫做最小正同界角跟最大负同界角，这2个角度正好差1圈。哎，我跟你解释一下啊，来，这有时候哈你是听懂它名称就可以了，因为名称是新的。好，那我们看一下，就拿刚才的这个60度来看好了啊。如果这个60度我再给它多转1圈，加了360，它就420。那我再多转1圈，又加360的话，就变成多少？就变成780。然后就这样一直写到死，因为你可以一直转嘛，一直转嘛，对不对？所以同界角理论上是无限多个。那问题是，你可以逆时针转变正角，你难道不能顺时针转吗？你的60度，如果你看啊，顺时针哈，你看60度在这里啊。如果你从这里呢，哎，这样转1圈呢，转到这里来呢，从这里对不对？这里转到这里来，那这里转到这里来，起边是这个，中边也在这个，来这个转几度？300，但是顺时针是-300，所以等于说它如果是逆时针转就一直加，顺时针转就一直减，就变-300，然后再顺时针转1圈，负的多少？负的660，就这么一直下去，写到死。也是无限多个。那么其中这个呢，跟这个就是在0度啊，就是0度两边的这2个角，我们称为最小正同界角跟最大负同界角。我们一般考试或计算都会希望把那些很大的或负很大的变成这个或这个，因为变成这2个我们就很好算，变成这些我们就很难算。
所以最小正同界角跟最大负同界角是我们一般考试老师希望你化简的一个答案啊。所以呢，这个你大概就知道就可以了。那这两个呢，因为正好是差一圈啊，正好因为我跟你就差一圈，每个都差一圈，所以它们相差360啊。那这个就是最大负同界角，然后这个你大概知道意思就可以了。如果你觉得你要写你就写，不写的话你大概听一下啊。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大概是有关于这个广义角的一些名称的一些规定，大家稍微看一看啊。好，来，我们接着来看一下啊，那还有什么特殊名称吗？